我还要吃你的金火呢。有人，这跟你说，这些鸡蛋我可不吃，你给它鸡蛋的。全部就不吃啊？你吃吧。醒过小秋天，念咒加直觉，贫道我本是龙虎山得了道的小神仙，醉过九宫图，演过离人间，贫道我通晓天文地，上下这5000年，拜过三清祖。别过了龙虎山，小到我走南游窗，修行在天地间，来到贵宝地。